新台湾星光大道，我们先来看最新的这个现场的场面啊。这个林书豪在台湾刮起了一阵三天多的旋风之后呢，今天下午离开台湾，前往北京去继续他的宣传行程啊。画面上看到呢，就是我们的林书豪，又是一大堆的媒体在簇拥啊，连续已经被跟了三天三夜了大概。那么他这一次呢，到了北京之后呢，预计在大概八月底的时候回到台湾来，那个时候就会有这个一些的比赛的这个活动啊，明星赛还是什么东西啊，到时候大家一定又是追着跑。不过呢，今天看到他搭的华航的班机再到北京去，不晓得会不会还是上次那班的班机啊？上次那班班机签了这个林书豪的大名，不晓得以后怎么样处理。不管怎么样，林书豪这一趟三天三夜的在台湾的行程，这一阵旋风是要现在要刮到北京去了。我们看到现场最新的消息。好，我们持续来回来关心啊，台商啊，台资啊，陆资啊，大陆企业啊，这个中国，我们刚才讲说，大部分都是台商到对岸去嘛，那么大陆的资金到底怎么样才会像刚刚这个香龙哥讲的，真的这样涌进来哈？但是呢，不是没有大陆的企业来了，但是像我们这种市井小民，我不太知道银行这个 business 的方面，我只知道比如说餐厅，我们看到最近常常看到俏江南常常上这个新闻，但是上了新闻除了刚开始的时候他的 remodeling 啊，他的菜单啊怎么样，最近看到新闻并不是那么正面的，比如说什么薪水要晚几天入账啊，甚至还发不出薪水这样的一些消息，你会觉得讲说哇，这么大一个在台湾也是在大陆也是蛮有名的一个连锁的餐厅，对不对？然后到了台湾来还有名人加持啊，这个应该是不会那么难做，或者至少比较有一些的好处在，怎么还做得这么辛苦？我觉得倩玲啊，讨论这个案例呢非常非常有它的意义，因为这里面没有任何政治力嘛，所以我们今天就不讲政治了，我们就好好讲，就是说两岸真的如果互相来这个经贸互相投资的话，实力还是很重要。俏江南他这样没实力吗？我个人认为花了一亿多，不是，他是以前有实力，但是呢台湾的市场他了不了解，他行销到底对不对，我觉得呢这个要打个问号。来，我跟各位整理了一些资料哈，你看呢他在大陆哈有一个很高级的 club 叫做蓝会所，然后呢再来就是俏江南，你仔细去看去的都是哪些人，讲究排场的人。那台湾的人讲不讲究排场？当然也有了，当然也有哦，比方说我今天要请委员吃饭，我想要讲究一些排场，真的，可是我也不会约在俏江南我不会约在俏江南，你知道吗？我会带委员去哪呢？比方说五星级饭店的 buffet 或是什么的。为什么你不会选俏江南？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台湾人他就不喜欢你这种中式餐厅这么中，就是你里面的那种感觉台湾人是不喜欢的。我举个例子你就懂了。来，你有没有吃过你有没有吃过比方说像是宝莱纳？你有听过宝莱纳吗？在上海很有名，它是一家德式香肠餐厅，德国猪脚的香肠。你知道老板是谁吗？谁？你有洗过水晶肥皂吗？老板就他，陈飞龙啊。真的？你看人家到对岸去搞的是洋派的餐厅啊。好，那我再来讲，那你有没有吃过一家中餐厅也很有名，它是瓦城老板徐成义开的，叫1010，他就是中餐厅，生意好到爆，每次去都要排队。香菜，对，人家频频都是中餐厅，是生意好到爆。你俏江南为什么变这样子？我跟各位讲，就是他走的风格，台湾人不爱。很妙哦。你以为台湾人也要排场吗？你看哦，你们大陆人有这么多的这些高干或者是这个权贵，他要排场，可是台湾人喜欢吃到饱的，就算我吃到饱现在有点没落了，我也要什么呢？年轻时尚。可是你俏江南就不符合这样的感觉。怎么会呢？我觉得还蛮年轻时尚的。那是因为他开的点很年轻时尚。对，但是OK， 我但是就那个排场来讲的话，是有种老派，是不是？当然这是我个人意见啦，不代表所有人的想法。光俏江南三个字就老派了。我说真的，为什么人家要取1010？徐成义为什么取1010？瓦城，我讲他案例，我不是替他宣传，人家上市公司哦，上市上柜公司哦，为什么要叫1010？他怎么不叫个什么俏台湾还是什么的，对不对？他就是要走那种风格。好，最后我要讲一件事情，当然这里头没有任何政治，就是凭你经商的实力而已。可是真的要讲到法规，我这边还是得讲一个东西。申请一个大陆级的厨师，就是如果张兰他要申请一个大陆级的厨师，他就得多200万的投资额。这的确在投资的门槛上面呢是严格了一些。你再讲一遍，申请一个中国大陆的厨师，到这里来，他要多放200万下去。对，那要不然你就用台湾人嘛，就这样。然后第二个就是说，也有这个就是一些专家就讲，他说来台投资的申请手续很繁复，因此不少来台投资的大陆企业因此打退堂鼓。200万是台币了啊。
对，台湾台币，台币不过他还好了。不过哈，不过我要讲就是说，其实啊，你如果来台投资的策略是错误的，你也不用考虑到后面这个部分。最后讲一件事情，一个饮料在大陆卖的下下叫，什么老什么级的，你去看看台湾卖，你看看台湾卖的怎么样？应该不怎么样吧？台湾卖什么不怎么样，很惨啊！对啊，因为我连听都没有听过。还是统一跟黑松的天下，那超有名。我想两位前面都听知道吧？贵。好，不过如果照你刚刚讲的说，俏江南不管来这边，他有没有做好他的 marketing research， 或者是他的什么什么老派不老派的，但是做不成的不只是俏江南。那讲到吃，我一定要问萧龙哥了嘛？不只是俏江南，你说什么全聚德啊、小肥羊啊、谭鱼头啊，一堆都是嘛。但是有的都做到关掉，难道大家都不知道怎么在台湾经营吗？我觉得台湾的市场，因为它的统合性很高，就是说因为它是这种统合性很高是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说它本来就是一个美食天堂哦。那市场的那个切割已经到了非常细的地步。如果说你要做那种稍微有创意的中餐料理，那你有王品集团好了，王品旗下很多的品牌的系统，它都是做那种 fusion 的那种综合式的料理，那种的料理，其实在台湾市场它的接受度就很高，对。那你不要说俏江南，台湾早期的时候很多传统的，就是说那种大陆的老牌的餐厅，早期红火很红火啊，但是最近几年你还有多少人去？没有，它慢慢的都没落了。餐厅就说那些老式的那些中餐，它不是菜不好，有的时候就是那个经营的调性啊，已经慢慢的脱离了那市场的主流。那不管是俏江南也好，我认为就是说他们的失败不代表未来永远都会失败了。它只是大陆第一波的，就餐饮服务业登台之后啊，在调试水土的时候的水土不服的初期现象，那个味道会慢慢的摸得出来的。就像台湾早期去的时候，一包泡面那个牛肉面，你要慢慢大家口味要能够接受，那要多长久的时间？台湾商人最厉害的就是说，你不管大陆啊八大菜系20几省，每个人吃的东西其实呢那个味道都差非常多，可是一包牛肉面打天下。你在从南到北，从北京呢到新疆，所有人如果泡面一打开，台湾的牛肉面冲下去之后，那个味道都 OK。但是你刚刚讲俏江南，我觉得俏江南其实还有个味道了。俏江南如果不是老板娶了台湾的儿媳妇儿的话，他搞不好还不愿砸那么多的钱在那地方跟面子，就是给自己的亲家的面子，就是我在大陆是有头有脸，我来开一家像样的餐厅，那个味道甚至很浓厚的了。但是以我们说长时间注意餐饮市场，从他一进来之后，他的味道其实台湾的台北的市场的接受度不高。然后他虽然呢定调呢，就是包含了装潢各方面的很高档。但是台湾人对吃其实很挑剔了，你味道如果不好，其他人搞得再高档啊都没有意义，并不是高档没有用。台湾也有很多高档那些鱼翅店啊等等。比如说郭正亮很爱去的，然后随便一进去，我马老超爱，你都在吃一次。那种一进去就说吃了，真的啊，就是说一进去之后呢，就是动不动都是几万块的，那个店还照样给开得下去，所以那个调性是很重要的。对，那个刚熬几点管，那对，他就是没有抓到的那一点点的诀窍而已。其实很多人在讲说，大陆的企业如果来台湾投资，他不见得是要这个放眼台湾市场，毕竟刚刚几位也都讲了哈，说台湾的市场毕竟它的 size 是有限，它规模是不够大，但是他们要的是台湾的资金、台湾企业怎么样打入国际市场的经验，他们学会之后，我们是不是就更不重要了？马上回来。